台中社民妈妈日前带着一岁大的小朋友到超商买东西，结果孩子把隔壁柜台客人装了满满一大碗关东煮给打翻了，70度的关东煮热水全部洒在这小男童身上，造成他脸颊、胸口、双手是15%恶度灼伤，因此呢，他转院回到台中，甚至还一度命危，母亲相当难过，出面控诉，但是超商也做出回应，他们表示他们有持续来关心这个小朋友。超商柜台前，一名男子拿着满满的关东煮，暂时放在柜台要结账，才转身，意外发生了。小男童垫着脚，好奇伸出小手一摸，热腾腾的关东煮就这么淋在他身上，痛得跌坐在地。心痛，就在急诊上面大哭，没办法，自己遇到，对不对？惨遭关东煮淋身，一岁小男童全身红肿，手部烫伤严重脱皮，还有胸前一整片的伤口延伸到肚皮。男童全身上下15%二度烫伤，医师一度开出命危通知。做妈妈的听到心都碎了。至少来看一下小孩，都没有来看。对，就一直说等小孩好了之后再说。孩子在加护病房住院2个星期，好不容易脱离险境，但脸上、手上还有全身上下都是红红的疤痕，小手缩着，不敢再抓东西。其实门市的人员就有把他小朋友赶快抱到外面去，用那个冷水一直在冲。中间我们都还是有用电话在做询问相关的一个小朋友的一个状况。母亲伤心控诉，超商只在第一时间替孩子冲水，没送医，但当时妈妈没有好好的看着孩子，也引来争议。至于后续是否求偿，目前母亲和超商双方正在协调。中新闻王一超、李姿贤台中报道。